安娜就这样倒在了大海里。此时她曾经救过的猫咪出现了，安娜躺在冰冷的岩石上，一群猫将她围了起来。这只猫站在她的身上，其他的猫仿佛是她的马仔。猫王使出自己的大招猫仙气，安娜醒来发现自己仿佛变异，天上的大鸟看得一清二楚，地上的蜘蛛也让她抓耳挠腮。她完全具备了猫的属性。走到楼下，她居然连楼梯都不走，一下就蹦到了窗户上。早上她在天花板上醒来，掉到地板上，她也蒙圈了，这么高居然毫发未损。此时猫王再次出现在她的眼前，猫脖子上的项圈里有猫主人的地址。安娜把猫王送回了家，没想到一进屋子，无数的猫围了上来。她对安娜说，这只猫是埃及神庙里的猫，它的名字叫午夜。安娜并没有理会。回到公司，老板又对安娜破口大骂，这次安娜竟然回怼，让老板怒火中烧。接着她被炒了鱿鱼，同事们都为她的举动鼓起了掌。一贯胆小的安娜变得这么勇敢，显然猫王的仙气发挥了作用，让她变成了双重人格，一个胆小怕事，一个争强好胜。这天盖伦和安娜在一个篮球场约会，两人开始了一场斗牛，也因此产生了爱情的火花。这天化妆品公司的老板和其他女人出差，楼上的老板娘看到后捏碎了手上的杯子。安娜在家里就像一只猫，打着电话到处乱跳，完全变成了猫女。总之哪儿高她就去哪儿。晚上对面的非主流又在开 party， 这次安娜可没有那么怂，一脚就把门踹开，跳到桌子上用水枪滋坏音响，随后打倒恶霸。回到家后，她穿上珍藏很久的皮衣，化了很浓的妆容，走到楼下开走了非主流的摩托。她一路狂飙，路过了一家珠宝店，发现了2名劫犯，劫犯对着安娜就是一顿狂喷。随后安娜出现在2个人身后，一箭双雕，第3个人出现开枪就打，她矫健如猫一样躲过所有攻击。此时她体内的能量已经觉醒，几分钟把劫犯全部撂倒。第二天安娜通过电脑查询到，那只叫午夜的猫已经存在了上千年。带着好奇心，她再次找到了猫的主人。女人早就料到她会回来，她告诉安娜，那天晚上她就已经嗝屁了。午夜是埃及女神的盛世，每过100年，猫就会选择天选之人，而安娜通过了午夜的精心考验，所以被赋予猫王的魔力。紧接着女人拿出了历代猫女的面具，安娜坐在一个楼顶，午夜也出现在她身边，这回彻底接受了猫女的身份，暗暗发誓一定要找出杀自己的凶手。她像天空中的流星，穿梭在城市的街道。